定重5斤啊，3包节做5斤，到手以后是30到40个果子啊，30到40个果子。就同城明天到了啊，同城明天到了。我建议姐妹们还是在做小时候的外道的荔枝去送人送礼，送人送礼。再有钱的人他吃不到这种荔枝，姐妹们，再有钱的人他真的吃不到这种荔枝。他吃那种超市的荔枝，你别看他6、7个荔枝花20、30块钱，但是6、7个荔枝他吃的也是那种寡淡无味的。这种是酸酸甜甜的，而且有梨香味的，又好吃，而且又健康，是纯天然的。送人送礼啊，别记得你们比如说，哎，我们有一个粉丝说，我给北京的那个大夫啥买的，人家就说可好吃了，他昨天收到的，里面有蛆吧？有蛆的我们都挑。对，有蛆的我们都挑出去了。如果你们收到，比如说有40个李子，收到40个李子，有1个有蛆的，回来找老文，老文给你补啊。因为不打药有蛆是难免的，但是既然你们收到了，姐妹们你们就跟老文说啊，这个是大山脚下的，就在山脚下的啊，它也不是火山脚下，它是在山脚下，就是在叫不来了啊，差不多啊，就这边就是在山脚下的。感谢关注啊，谢谢。我建议姐妹们2箱的去买啊，一定要去拍2箱，别去买1箱啊，福袋。啊，福袋早就不知道睡着了，姐妹们。洗完的荔枝，你今天尝尝。这是洗完的荔枝。你昨天你忘了你洗出来。那个手上的。你尝尝，你尝里头都是黄软软的。我不带来，我再给大家烧个项链。老我家的售后还是很不错的，谢谢。感谢啊，感谢你们的支持，姐妹们。北京明天到，下了2单，谢谢旺仔小樱桃啊，2单的去买，姊妹们28块钱，你们一条裤儿不得280块钱，对不对？你吃一个很好吃的荔枝，而且什么大药没添加，拿回去只有梨香味，酸酸甜甜只有梨香味的，没有那种摇碎碎的荔枝，真的便宜啊。我就真是好的。我看这个甜好吃呀，这个就好吃了，这个底端的算甜酸。哎，这好吃。啊，你看，这就是我告给你的，就是我才洗完了，阿姨拿回去。你看那好让你看。哎，这好吃，姐妹们。甜酸非常好吃。就是甜酸，真好吃。真好。对的，就是这个。就你吃完了还要想呢，我说给你，再还要想买这个呢。我们这市场上面，这就是荔枝菜。我就爱吃荔枝，这个荔枝好吃吧？没了。老王，我苦醋。有没啦？好了，我这个撒点。等一下，老王给烧啊。烧了，烧起可以去拍了。这锅里见呢，这这好吃家们这个梨。这个就是。苦醋上了啊，刷新去拍。这里全。苦醋上了啊，老姐们嘛。脆脆的，没有不是说没有几我也不少了。80多秒。我吃了你买了，好嘞，感谢支持啊，谢谢。这等于咱们普遍这个是最实惠的，说再见。你闻这个香味儿、果味儿。这就是一闻就是做老梨的嘛。就是一闻就是可香。尤其你回家烧，咱们都是大包子，闻一天完，第2天去那里边才弄的。上苦醋有了啊，姊妹们，苦醋有了，拍去吧。下了2单，感谢支持，北京明天到啊。买了，谢谢呵哒，感谢呵哒的支持。一回合就跟家买回一会儿晒干了。你吃饱了？哎，我这还有1口的。太甜了，太甜了，真是酸甜。看看这个有人吃吗？没人吃的话，这还有。就推来拿个袋儿装。吃完了，他吃的还有小吃。买了，感谢支持家人们，咱们福袋是上了一根项链啊，叫老王说给大家一个项链。这有点塞，一会儿往那面倒碗去，咱俩边往那面弄。好吃的。买了，
酸甜的啊，就是酸甜的，姐妹们，酸甜甜的真好吃，甜酸的可好吃的这个梨子，甜酸的真的很好吃，是不是？我刚才咬开一口，甜酸的，它最主要是有梨香味儿呢，姐妹们，有梨香味儿呢。这个梨子除了早上5点到市场上找那种老头买。